男性，40多岁。当时发现他的时候，他眼角受伤，意识还是清楚的。为什么会在这个时候发现了这名幸存者呢？其实线索是非常重要的。就在今天中午，附近的居民提供了一条线索，说他们的家属在核心区域的一个物流公司上班，希望能够通过专业的力量去搜救。于是派出的20多名战士就在这个指定的范围之内进行了摸索。当时只能说是摸索，因为经过这个冲击波的这个冲击之后，当场的所有的这个集装箱已经完全的变形，并且堆叠在了一起。所以到今天下午2点的时候，在底层的一个集装箱内发现了这名幸存者。但是这名幸存者其实还不是提供线索的这个